我们今天来讲讲我们一个新的这个存款理论。这理论呢叫拓印象流体存款理论。这个我准备从这个以下十个方面来给大家这个谈谈这个问题。那么首先呢介绍一下我们这个科学研究的这个一般情况，然后再谈谈这个我们这个拓印象流体存款理论提出来的这个背景。第三个呢是想谈谈地球科学研究的方法，就是这样的一个方法论的问题，就是为什么，就是我们是如何进行科学研究的。这个然后呢谈谈就是现在已经有那么多理论了，特别是岩浆日月存款理论，那么我们为什么还要提出一个新的这个理论，所以这个是一个背景材料这一部分。然后我们就来介绍拓印象流体的基本概念，以及熔浆和流体相互作用它这个和存款的关系。这个第七部分呢介绍拓印象流体的存款体系，然后第八个是存款理论与找矿方法的这个转化，这是大家很关心的这么个问题，这是全世界都是非常关心。那么第九个呢，我们讲一个实例，讲大庙式铁矿的成因与初步潜力评价。最后呢，我们是在前面这个阐述一下。这个首先我们讲引言。那么引言部分呢，我们讲就是我们这个科学认识，在认识客观世界的时候是怎么样来认识的呢？那我们是可以这么说，说人类认识自然的过程呢，往往是这样的，就对某一种这个感兴趣的现象或者对象进行重复观察之后呢，我们会给出一个，对它给出一个定义或者是和解释，那么这样的搞清楚以后呢，我们就会很快就是以它为基础立即进行一些进一步的研究，力图使我们的研究成果尽快的服务于社会。那么这样的一来呢，社会得到回报以后，就会投入更多的这个人力物力，鼓励我们的科学研究进一步深入进行，从而造成一种科学服务于技术，技术服务于生产，那么生产支撑科学这样一种科学技术相结合的这么一个良性循环，这是我们认识自然的一个基本规律。那么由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呢，科学的研究的目的呢，就是有两个基本目的，是有两项。那么一项是推动学科的发展，第二项呢是指导生产实践。那么什么叫推动学科的发展呢？因为随着学科的这个，随着科学技术的发展，我们许多的科学研究成果呢，常常难以直接服务于社会，所以不能说马上产生经济效益，因而呢就产生了科学和技术的这个明显分野。这个时候呢，科学研究会给外界一个印象，好像这个科学界就是个避风港一样。那么学者们既可以做自己想做的事情，又不需要承担太多的社会责任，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推动学科发展的时候呢，有时会造成这样的一个印象。当然我们要是指导生产实践的时候呢，就是直接为社会服务了，就会大家会比较能够理解。但是呢，由于这个研究对象的时空不可及性，那么时空不可及性呢，后面我们会讲什么叫时空不可及性。那么最初的认识呢，通常不完全符合客观实际，那么由这种认识衍生出来的研究方向最终将会走向死胡同因此呢，学者们会重新考察最初认识的这个合理性，那么以图推动学科的进一步发展。这就是我们说实践、认识、再实践、再认识，直至真理的这么一个认识规律。
那么这么一种认识过程的话呢，我们刚才我们讲呢，因为我们最初对某项事情的看法的话呢，就是我们学科发展的基础呢可能不完全符合客观实际，所以呢最后呢会走向啊死胡同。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这样一个时期呢走进死胡同以后呢，我们科学家就会失去这个明确的这个研究方向，所以我们把这个时期叫黎明前的黑暗，就科学研究的黎明前黑暗。这个时期呢，科学家会失去明确的研究方向，学者们会提出各种各样的假说，以求找到新的突破点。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说呢，我们可以说百花齐放、百家争鸣呢，实际上是科学家迷失方向的一个标志。那么这个时候呢，科学家的研究成果呢，既不能推动学科向前发展，也不能有效指导生产实践。所以这样一种结果的话呢，社会就会对科学界呢造成会发生一种不良的这种反应，就以为科学家呢是不努力啊，科学家经常会受到社会的指责啊，会受到社会的指责。那么这个结果呢，这个管理部门也会制定一些措施来约束科学家的行为，比如说在国际上发表文章，在影响因子高的这个杂志上发表文章，争取搞大的科学项目就是这样的一些东西。结果呢，这样一来呢，科学家就受到科学研究的这个受到外界压力越来越大，那么科学研究的探索性就会越来越差，那么这个他就不敢去探索了，他因为他要想多发文章，所以只能是按照以往的这个共识。所以这个社会和行政部门干预以后呢，科学研究往往趋近于一种共识，那就把以前大家认为正确的东西，那么就是去撰写文章，科学研究真正变成一种生产文章，这是一个黎明前的黑暗时期。那么在这个时期，如果说这个如果科学研究真的取得了突破性进展的话，那么绝大多数这些人呢，就会抛弃他自己的这个假说啊，就是说刚才我们讲黑暗时期大家都会提出很多假说嘛，那么这些假说呢是在不断的竞争中，那么一旦某一项假说的话呢，它取得了突破性的进展的话，绝大多数其他的假说就会被抛弃，即使他们包含有很大量的合理的成分也会被抛弃，然后在相当长一段时间内，多数学者就会只信奉一种假说，直至甚至自觉地担任这种假说的卫道士，将这种假说称为理论这就是我们这样讲，理论和假说实际上就是这样一个关系。那么理论呢，包含了有大量合理的成分，但是也包含有这个许多实际上没有科学依据的内容，但是呢得到了广泛的传播，这样呢是我们今后是要这个很关注的事情。因此呢，我们可以说这个理论和假说呢有这样的一些关系。这个第一个关系呢，是我们说理论是经过大量实践检验而没有被驳倒的假说，而假说呢这是尚未经过充分实践检验的理论，这假说和理论呢之间没有一个明确的界限。那么我们为什么要提出假说呢？刚才讲了，就是说因为我们科学研究遇到了困难，已有的理论呢不能解释我们所看到的现象，就是那么这样就是说提出假说的目的是尽可能多的解释现有理论所不能解释的现象。第三个呢，那么假说呢就应当是可检验的，那不可检验的假说呢
不是科学假说，这不是科学假说。那么第四个，我们说假说呢不能证实，即使有很多有力的证据，也不能证实这个假说是正确的。但是呢，假说可以证伪，即使只有一条有力的证据。所以这样的一个思想呢，我们可以带到我们的这个科学研究中来。那么刚才我们讲，在这个如果我们认识不到的这一点的话呢，我们就会因循守旧，那么这个就会我们使我们的这个科学研究呢进入死胡同，那么就会来得到各方面的这个不良反应。那么这些这个在科学研究的黑暗时期，它社会反应是怎么样呢？就各方面的反应是什么？首先是科学家的反应，科学家的呢有两点反应，一点呢会对已有的理论提出质疑，第二个呢会捍卫已有的共识，就把已有理论呢作为一种共识，坚决捍卫它，就是我们说革新和保守的这么一个争论。那么这样的一个在社会上呢，会对科学家呢，也有一些反应。一种意见呢，会对科学研究表示理解，反正科学研究就是探索，他们遇到的困难都是可以理解的。第二种呢，就会指责科学家无能，因为你拿了纳税人的钱，你发了工资，你又是没有去创造实际价值，但是科学研究呢，你又没有创造什么东西，这样的话，社会会指责科学家无能。那么第三种呢，就会有一些人就会一看了科学家好像很好当，一辈子什么东西也不用做，然后就会想方设法挤进科学家的行列，什么这个教授啊、博导啊，这有的到处都是。这样一种社会反应呢，会引起我们管理部门的关注，所以这个管理部门呢，或者政府呢，就会出台也有反应。第一个呢，第一种反应呢，他会制定这个科学研究业绩的这个评估体系，那么强迫这个学者多出成果，他会跟你评啊，你看你要什么的文章啊，你要有多少篇文章啊，你要是得什么奖啊，是这样一些东西，是如何奖励，或者说什么杰出青年啊这样的各种各样的这个措施。来鼓励你们取得更多成绩。第二个呢，他会主导科研立项，就会设立一些大型科研项目，由国家有主导的，或者由管理部门主导的这么一些项目，他会争取尽可能多的出一些成绩。那么目前呢，我们国家就是属于我们国家的科学，实际上世界科学研究呢，有很多都已经进入了，有很多学科都进入这么一个怪圈。我们国家科学研究的这种怪圈，就是一个政府投资进行科学研究，然后呢，研究人员呢，把用研究经费，把研究成果获得研究成果，成果呢在英文刊物上发表，那版权呢属于外国公司，那政府再花钱购买刊物的阅读权，那么供少数懂英文的科研人员去参考这个实际上大家都可以去看，但是呢可能很多人没有这种看的这种路径，那么或者说英文不是太好不能完全理解。那么第四个呢，就政府再会奖励这个往英文杂志上投稿的这个科研人员，以图有更多我这里头写的有点气话了，就以图有更多的这个经济情报外泄。那么我们的政府为什么会希望有更多的经济情报外泄呢？不是这样的，就是说他是只是说很想要有更多的这个英文文章发表，但在这个文章发表过程中呢，他就自然而然呢，科研人员会从各个角度去写文章，各个角度写文章的话呢，这个
我们难免会把自己国家这个情况就往外头就啊就公布了，这样呢是一个对我们国家的经济安全实际上是个很不利的。那么这样呢，这个作为科研人员来说的话呢，为了更多的发表英文文章呢，那么就要尽量的遵守共识啊，不敢进行探索。那么这种共识呢，也就是说外国学者他认为什么样的这个东西是对的，那我们就按照那样去写啊。我问过一些这个作者，我说你那篇文章应当这么写才对，他说你要这样写他那个评委就不跟你过啊，你就发表不了。所以这样的话实际上我们是进了一种这样的一个怪圈。那么一个这个在科学研究的黑暗时期呢，一个比较典型的例子呢，就是关于全球变暖原因的这个荒唐啊，就是这是一个很荒唐的一个命题，就是全球的气候正在变暖。那么我们看到全球气候是不是在变暖呢？是，这个是毫无疑问的。那么这样的一种变暖的趋势呢，我们是有这个气象学家有大量的这个证据，就是每年的这个气温都有精确的这个测量，或者说有一个总的变化趋势，我们是可以看得到的。有这几个图呢，我们很清楚看到这个地球上的这个气温的这个变化。但是这种变化是不是就是这个人类的排放，工业排放造成的，这个就不清楚了。比如说吧，我们可以说江泽民呢现在越来越老了，那么这个年轻的山里头呢有个孩子呢是越来越大了，那么这样呢是他们是有一个正相关关系。但是我们不能说这个江泽民变老了就是因为他这个孩子在长大，这个是一个很荒谬的这么一种联系。所以因为这种联系呢，就是我们说就这个这个全球气候变暖是不是因为工业排放呢，那么我们并没有得到论证。但是这个因为在这个黑暗时期的话呢，在这个学者们，他有些学者呢他就会利用自己的权势来维护自己的权威，所以会召开把这些政治领导人鼓捣起来。那么荒唐呢就在这里头，在国际会议上在有特别是有政治领导人参加的会议上就得到了渲染，就觉得好像全球气候变暖就是工业排放这个造成的。那么当把政府领导人也给扯进来的时候，那么这种荒唐呢就会得到更大的鼓舞。那么一些这个严肃科学研究就得不到支持，反而去支持这种没有结果的这种荒唐。那么实际上呢，我们可以这么讲呢，就全球变暖是一个事实，但没有论证，这个科学家没有论证这个温室气体这个是不是导致全球变暖的一个原因，或者说是不是唯一的一个原因就是如果说是的话，那么工业排放是否是主要的原因，它对这个全球变暖其实有多大的贡献，这个没有得到论证。就首先呢它是不是原因我们还不知道，第二个呢就是说如果是原因的话它是不是主要原因也不知道就是像刚才我们举的说江泽民和那个年轻三岁一个孩子的这个年龄的这个变化其实是一样，这么两种东西它本来是没有联系的，但是经过我们的这个科学家的这个放大以后呢，把它们紧密的联系在一起了。所以我们说讲工业排放作为全球变暖的罪魁祸首还只是一种假说。那么这样一个假说呢却被这个发达国家这个利用来打压发展中国家的工具，作为一种工具，那么也是无良学者赖以生存的救命稻草。
我是这么来形容，所以这是一种典型的黎明前黑暗现象。那么我们从固体地球科学来讲的话呢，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我们大家知不知道火山爆发，那么我们知道海底烟囱，我们也知道陆地上的这种火山喷气，那么这些呢都是一个温室气体的另一个来源。如果说全球气候变暖是温室气体造成的话，那么这些是另外一个来源，就是甚至可能是一个很主要的这个来源。那么我们大家都知道，所谓的南极这个大陆周边呢，南极大陆上空呢有一个臭氧空洞，说是这个这个、工业发展的这个结果。那么，但是我们会想到，全球的比较发达的国家都在北半球，为什么我们的工业排气破坏到南极去？这是一个很不合逻辑的现象。但是如果我们从这个地质图上看呢，我们会很清楚的看到，在南极大陆周边呢是有一系列这个裂谷带，那么这些裂谷的话是时刻无时不刻在向这个海洋或者大气中排放着这个生物气体。所以这就是我们杜洛天教授关于这个地球排气作用的这样一些这个认识会得到大家赞同的一个原因。那么杜洛天呢甚至把地球呢划分成五个气圈那么这些气体呢会不断的往外溢出，那么这样的话呢必然会导致它这个南极上空的这个臭氧先破坏，而不是北极。所以这个要是这样来讲的话呢，我们就会看到就是地球内部的排气作用可能是对大气会有很重要的影响。那么如果我们说用一种简单的这种联系方式来谈论我们的这个寻找我们科学的原因，寻找全球大气变暖的这个原因的话呢，我们会犯很多的错误，就这么简单的思维会有导致很多的错误。那比如说我们说现在地球的真实形态并不像我们画的那样那么理想，是一个椭球体，那么它实际上是一个形状如土豆一样。我们在这里可以看到呢，这个南半球呢就是凸出去了，鼓出一块去了，就像一个这个地球像个土豆一样。那么按照这样呢，如果按照气象学家的这种逻辑的话，我们就可以甚至可以这样讲，说北半球呢这个住的人太多了，那大北京北半球人口很多，管一个中国一个印度那么就是20多亿人，所以那个这样的话呢，我们是不是地球的这种形态是不是被我们给踩塌了，我们要把这个人口移到南半球去啊，这个这样的话呢可能会使地球的形态会变好。那这样的一个推理呢显然是这个很荒唐的。所以呢我们这样就是说有几个术语呢我们是需要解释的。